Hi， 大家好，又是 Patrick 同大家讲金同埋银啦。刚公布十月嘅 CPI 咧，就跌至 3.2% 啦。市场深信联储局咧，十二月咧就唔会加息嘅。多间投行仲估计咧，最快明年中咧就开始减息添。呢、这个意味住加息周期咧就正式玩完啦。美元咧就立即吓到脚软，专家咧仲乐观地咁估计，黄金喺明年中咧会升至2800到3000美元。究竟真唔真啊？现在请大家细心欣赏2023年11.3期嘅金银周报。星期30号，美元大幅下跌，同十月通胀率 CPI 发布咧系直接相关嘅。该报告显示成长乏力，同九月嘅低位读数咧类似。尽管主要分析师同埋经济学家预测通胀率咧将会上升嘅，但实际咧通胀率仍低于呢个预期嘅。呢项结果咧就强化咗依赖数据嘅联储局暂停加息嘅理由啦，并有可能咧比九月点阵图中嘅预期更早结束加息嘅周期。CME Fed Watch 工具基率指标现在咧就100% 确定联储局咧唔会喺十二月议息上咧加息噶啦。通货膨胀率持续下降，从2022年6月嘅9.1降至目前嘅3.2。呢种稳定下降咧被视为通胀率有望达到2%目标嘅证据，可能促使呢个联储局咧决定停止历史性连续11次嘅加息。鉴于通胀率咧有条不紊咁下降 ，CPI 同埋 PPI 报告咧继续有力支撑呢个金价嘅，昨日金价咧就两位数上涨16.8美元，引发咗理所当然嘅盘整，推动咧唔系市场嘅参与者，而系咧美元极之疲弱。美汇指数喺星期四早上咧就跌至104.46啦。美国咧近月嘅通胀数据咧逐渐降温，虽然呢个联储局咧未表明加息周期已经结束，但市场开始揣测何时会减息呢？但市场预测存在分歧。摩根士丹利在最新年度展望中估计，联储局在明年6月开始减息，至到2025年底，联邦基金利率降至2.375厘，即上限2.5厘啦，较目前水平累减3厘。但高盛的观点更接近联储局的预测，根据之前由联储局官员投票决定的点阵图，该行预计在这个2025年底利率中位数为3.9厘，即上限的4厘，即相当于届时累计减息约1.5厘。至于为何摩根士丹利认为联储局将会需要较激进的减息呢？原因是该行对美国经济前景的预测的悲观。如果明年联储局开始进行这个减息周期的话，这个绝对是利好黄金同板的消息了。美国劳工统计局公布十月份消费物价指数 CPI 按年升幅由九月的 3.7 回落到 3.2， 低过预期的 3.3， 按月就没有增长，债息大幅向下了，刺激美股在礼拜二显著攀升，道指纳指创3个月的高位，在过去一个星期道指升了664点，报34947点，标指升了499点，报4914点，纳指升了327点，报14125点。美国十年债息曾应声急插20个基点至4.42厘的九月以来的低位，对息口较敏感的两年期债息最多跌至4.9厘。调期市场显示，交易员几乎肯定联储局不会再加息了，并预计明年6月开始减0.25厘。美国十月份通胀广泛放缓，增强市场对联储局加息周期已经结束的信心，这个亦都符合摩根士丹利和高盛的预期。随着金融市场对以巴战争的观点改变，从这个随时升级为影响中东局势的冲突，变成已经受控的地区冲突，金价随之走低。金价走势遵循历史的规律，即最近金价反弹是由于市场情绪转变及美元下跌，而非避险需求上升所驱动的。美汇指数跌至103.84，黄金的星期五收市报1980美元，白银报23.71美元。目前偿还美国政府累积的债务的利息成本刚好达到每年的1兆美元，
想一想，现在光是支付这个国债利息，美国每年花费就超过1兆美元了，每个纳税人大约需要6000美元。最近30年期债券拍卖令人失望，交易商不得不消化25%未出售的剩余债券。由于持续通货膨胀、数兆亿的年度预算赤字和较高的利率，偿还累积债务的年度成本似乎不会很快下降的。事实上很难看到这种趋势有任何的逆转，或者控制局势并尽可能长时间地避免这个崩溃，联储局最终将实施直利率曲线的控制计划，类似于日本过去10年的尝试，透过将长期利率维持在固定水平。因为联储局之前曾尝试利用这个直利率曲线来管理和偿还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累积过高的债务水平。随着时间的推移，那金价会不会最终突破2000美元并保持该水平呢？3000美元的水平可以吗？要回答这个问题，也许我们应该参考日本及其目前失败的直利率曲线的控制努力。上图是黄金对日元的价格，自2000年以来价格已经上涨了10倍了，并且在过去3年内上涨了1倍多。随着美国继续走向财政的灾难，美元贬值是必然的。就好像以美元计价的黄金的未来，日本投资者早就认识到政府的财政和货币政策正引导他们走向何方。他们透过将日元兑换成实体黄金而避免这个灾难。在美国加拿大现在是采取同样行动的时候，取得并持有这个实体黄金而不是法定的货币。黄金一次又一次是被证明是抵御这个货币贬值的唯一保护措施，所以大家在经济不确定性中应拥抱这个黄金。最近流行请喝咖啡，香港的朋友可以扫描左边的汇丰银行 PayMe 或者扫描右边的支付宝，而海外的朋友可以透过 buymeacoffee.com 请我喝咖啡的。如果你看到这里你还没订阅的话，请你订阅，因为你的订阅是给我做片很大的动力来的。请按下钟仔给个点赞，我欢迎大家留言，每个留言我都会好仔细地睇嘅，请睇广告，并将呢集分享俾你嘅朋友，多谢大家支持。联储局已经完成紧缩嘅政策噶，核心 CPI 已经证实咗呢一点噶啦。现在问题只系我哋实施降息同埋量化宽松之前持续走高到咩程度啫？所有呢啲都系将市2020年3月以嚟印刷嘅6兆美元看起上来好像散钱一样。在再见美国国际的外国买家和再见美元的情况之下，黄金白银价格上涨的唯一障碍就是这个金银银行，但他们只能维持有组织的撤退。换句话说，他们可以减缓即将来到的反弹，但是无法阻止的。通胀紧缩再次成为大众关注的焦点，2024年股市崩盘可能会迫使联储局再次降息，然后加息周期就正式结束了。我相信最糟糕的时刻已经过去了，银行将会继续被这个黄金和白银价格上涨的，先前压制所累积的所有能量将被释放。我们将看到黄金几乎每日上涨100美元，白银涨幅比黄金更大，10年期国债的高峰约为 5%， 估计在接下来3个星期内下跌近60个基点。美元指数也都紧随其后，从这个107的高位将会跌至103。在11.2期的金文周报我分析过，在11月尾，银行希望黄金在1900至2000美元之间收盘的，要收取那些睇跌期权的日价和睇升的期权。所以我认为跌破1900美元是不会有太多下行的空间，但突破2000美元之后可能会考验2900美元。跟着就到今期的总结了，联储局在没有破坏经济稳定的情况下面，成功将利率提高到 5% 以上。标准普尔500指数今年至今表现令人震惊，上升达到 15%。 很多在去年预测经济衰退的人现在就变得乐观，主张软着陆或者根本不着陆。左上图显示商业房地产贷款拖欠率已飙升到10年以来最高的水平，
而这个趋势呢是刚刚开始，未来一两年呢可能会达到前所未有的水平，这个亦都是经济衰退一个指标来的。跟住到左下图啦，以十二个月前得震荡器，这个是衡量失业率的动能。在过去五十年里面呢，准确预测了经济衰退。而以往呢，经济衰退呢都发生在指标突破二十的，上个月的动量呢已经达到 17.65 了，年底呢是极大可能突破二十添，这个呢是另一个指标指向这个经济衰退。继2022年标指初见顶之后呢，股价呢在200日移动平均线下方回调，然后呢就大幅反弹，形成一个具有欺骗性的牛市陷阱。去年的情况现在呢可能正在重演，如果确实这个是一个陷阱的话呢，这样标指呢可能会先突破4500点，然后呢就进入下一个激进的熊市阶段了。大家呢要注意，如果标指收盘回到200日平均线下方呢，这个呢将会被确定了。我认为黄金在10月呢1823美元的低点标志着一个重要的底部，金价呢正在修正最初的突破，并应在未来两个礼拜呢找到这个支撑了。而下个月的收盘价呢有望突破2000美元，这样将为年底或者2024年初呢创下新高打开大门，接着下来呢将突破新高的了。如果黄金期货在年底果断咁突破2090美元嘅话咧，我哋有可能咧喺2024年睇到2800到3000美元。大家要注意，如果股灾出现嘅话咧，黄金咧会先跌至1600美元嘅，然后反弹进入大牛市。我估算黄金咧会升至4000美元，白银咧亦都会升上100美元嘅。不过最后都系嗰句，变幻才是永恒，咁大家就要拭目以待啦。最后，如果大家想请我喝咖啡的话，香港的朋友可以扫描左边的汇丰银行 PayMe， 或者扫描右边的支付宝，而海外的朋友可以透过 buymeacoffee.com 请我喝咖啡的。欢迎大家加入我的 Patreon 成为我的会员。如果你还未订阅的话，请你订阅，因为你的订阅是给我做片很大的动力来的。请按下钟仔给我点赞，欢迎大家留言，每一个留言我都会很仔细地看的。请看广告并将这集分享给你的朋友，多谢大家支持，下次再见，拜拜。